要不，你明天就去跟江小宁表白吧。这个不行。3、2、1。传朋友圈你看了吗？什么朋友圈？就这个啊，这个是不是你上次说那个小白脸？还比心，你看看呢。这有什么？不就是一个普通的朋友聚会吗？咱们跟他们也聚会过很多次了，也没见他们拍照发朋友圈啊。哎，这种时候你可不能这么冷静吧？你才跟我说过你喜欢江小宁，这破天荒头一次你会喜欢上一个人，你不能坐视不管吧？不是啊，我还没表白呢。我跟江小宁啊，只是员工和老板之间的关系。还要死撑啊？不过作为未来的一名设计师，确实有点肤浅啊。是啊，太肤浅了。是长得挺帅的，可也没有很帅吧？跟我还有你还是有很大差距的。审美不行，没品位。对，你看他这发型，这什么造型啊？发质也很一般，而且你说拍个照还比心，跟江小宁比心也就算了，干嘛带上我们家妍妍？哎，为什么跟江小宁比心就算了，不能带上你们家赵岩啊？都不行，这一局咱们必须扳回来。要不，你明天就去跟江小宁表白吧。这个不行。万一这博士3个月之后没想出办法呢？那怎么办啊？如果我跟江小宁已经在一起了，结果我跟一个废人一样，对他多不好。哇，你这个借口太烂了吧！你说实话，你是不是害怕表白被拒绝，丢面子下不来台啊？我告诉你，再这么下去，江小宁就要跟别的男人跑了，被一个小屁孩抢了先，那才是真的丢人。你快想办法把这个男的赶走，别让他整天围着江小宁转，趁机打入妍妍的朋友圈。这3个月当中，无论如何都不能让江小宁跟这个男的好了啊！你要时时刻刻守在他身边，保护好他。不是，你究竟是关心我，还是担心赵岩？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不能就这么干等着，要主动出击，摸清情况。你去不去？